在台湾本地买一辆电动自行车的话，费用大概需要花费多少呢？像这位台湾的朋友买了10几台电动车，应该是拿去台湾售卖的。那在大陆批发电动自行车拿到台湾售卖，价格肯定是跟在大陆不一样了，翻2到3倍都是有可能的。那么一台电动自行车从大陆运到台湾的运费是多少呢？像这样一台电动自行车运到台湾的运费大概是200左右，4到6天的时间呢就可以送货到门。如果你也需要从大陆买东西发到台湾，关注我。